请会。玉娇指引着你，所以就在联盟更紧密结合的时候，部落呢却正在四分五裂。朋友，有大事要发生了，我希望能亲身体验接下来的故事章节，但是可惜了，我只是个说故事的人。不要对元素生气，他们啊天性暴力，我很久很久以前就战胜了自己的愤怒。你很强大，当我还年轻时，我也许会怀疑我们能不能做到。现在呢，我已经没有一丝怀疑。好大的风啊，好冷的天，过去啊，这会让我的老骨头充满绝望，但在这一天我却充满了希望。真是有耐心，当我年轻时，我会很讨厌做这种事，现在我却充满了爱。不要像我年轻时一样怕高，恐惧会促使我们做出可怕的事情。哦，但我看出你跟我一样，已经学会了勇敢。我们到了，我，哎呦，我的老骨头累了，你无法想象的累啊！你让我感到惊讶，我以为像你这样的英雄会不愿意把一个老人带上山，英雄大多都太过骄傲了。
我原本想教你一些事情，但反过来是你在教我，因为当我年轻时，我是皇帝。你所能见到的一切都归我统御。我战胜了自己的怀疑，我的恐惧，我的愤怒，我把它们全埋在土里面了。但是我保留了一宗罪，我从没战胜的杀，就是骄傲。我的骄傲使迷雾笼罩了这片土地，我以为我们比世界的其他种族都好，我以为我们能解决自己的问题，但是一万年来我们失去了活力，让怀疑和恐惧埋在土中，而他们却在暗中化脓流血。骄傲，这是煞当中最阴险的，它看来是好的，但迟早会变味，而它比其他加起来都还要危险。当心骄傲，要谦逊。整个世界正陷入混乱，宿敌必须联手，骄傲的种族也必须承认他们需要帮助。万物必先乱而后治，只有合作，我们才能击败黑暗。而唯一挡在路上的，正是骄傲。先找到目标，我离得太远了。
在没有目标。没有目标。